广东的天气说变就变，刚刚天空一边还是晴空万里，一边就开始电闪雷鸣了。近日广州、佛山等地又是狂风暴雨，电闪雷鸣。5月19日下午，广东佛山长城一场狂风暴雨突然来袭，在东海国境公益旁一个核酸检测点，帐篷被狂风吹翻，核酸采样工作一度受到影响。幸好有多位热心的市民出手相助，大家一起抓住帐篷。在恶劣的天气下，核酸检测采样工作仍然继续进行。佛山市当天出现了强雷雨天气，局部有暴雨，并伴有短时的强降水、强雷暴和9级到10级短时大风。在前线抗疫的医护人员呢，不仅顶着炎热的太阳，还顶着几次狂风暴雨，还在岗位上默默地坚持着。这些医护人员是平凡的天使。5月16日，广东的广州社区正在居民核酸采样，护士在突发暴雨中坚持岗位。荔湾社区按计划给居民进行核酸采样，结果突降暴雨，突然的狂风暴雨让人措不及防，护士们还来没得及配备防疫的设施，就还继续为市民提供核酸检测。广州狂风暴雨，这些护士们仍然坚持在岗位上。在此也感谢继续为市民提供核酸检测的医护人员。5月19日，佛山的南海桂城也是突降暴雨，在临时核酸检测采样点，医护、公安、社区志愿者为市民撑起了一道安全防线。广州出现的暴雨市民的撑伞进行核酸检测，现场的医护人员冒着雨工作，然而有医护人员举起这个高脚凳进行躲雨。5月19日下午，广州市荔湾区突降暴雨，在中海花湾1号小区门口还有民警在雨中执勤。到5月29日，广东省新增2例本土确诊病例，广州报告1例。广州4地由低风险地区调整为中风险地区。广州突降暴雨，许多市民还撑着伞连夜检测核酸，有医护人员头顶凳子为市民继续检测核酸。现场看到一个保安人员在狂风暴雨中拉住这个帐篷，以防帐篷被狂风吹走。在广州的核酸检测现场这个医护人员还在狂风暴雨中坚守这个岗位，继续为市民做核酸检测。做核酸检测的这个人们这个排队队伍也排得非常的长。还有民警护送这个小学生，这个有些没有带雨伞的，把他护送过去。这个队伍排的还是挺长的。目前强降雨时云台已经移入广州市区，目前花都区、白云区的雨势较强，请当地市民尽量留在安全的室内，在外面进行疫情防护的工作人员和进行核酸检测和疫苗接种的人们，大家都辛苦了。未来1周广东强降水频繁，5月30日到6月1日，粤北、珠江三角洲和粤东市区有暴雨、局部大暴雨或者特大暴雨。6月2日到3日，雨势短暂减弱。天气实况：29日白天到30日早晨，广东省大部县市出现了雷阵雨，其中珠三角北部市县、粤北部分市县、茂名和潮州等市将会出现中到
中到大雨局部暴雨。5月30日粤北市区有大雨到暴雨，局部有大暴雨。珠江三角洲和粤东市区呢有雷阵雨转大雨到暴雨，其余市县多云，有雷阵雨局部暴雨。5月31日，珠江三角洲和粤东市县有暴雨到大暴雨，局部特大暴雨。粤北偏南的市县呢有大雨到暴雨，局部大暴雨，其余市县有中到大雨，局部暴雨。最高的气温呢，在雷州半岛呢将达到35到37度，粤西珠三角西部市县呢的温度是31到33度，其余市县是28到31度。6月1日开始，粤东、珠三角洲、韶关和清远南部的市县呢有大雨到暴雨，局部大暴雨，其余市县呢有中到大雨，局部暴雨。6月2日，粤北和珠江三角洲北部的市县呢有中到大雨，局部有暴雨，其余市县呢是多云，有雷阵雨，局部大雨。从6月3日开始，雨势呢短暂的减弱，大部分的市区有中雨，局部有暴雨。未来1周广东省呢强降水还是比较频繁的，在此也提醒当地的民众要注意防御强降水及导致的城乡积涝、山洪和泥石流、山体滑坡等地质灾害，要注意防御局地的雷击、短时的大风、短时的强降水。目前呢，粤东地区干旱灾情还是非常的严重，要警惕干旱内涝急转的情况。广东沿海强对流天气还是比较活跃的，在海上作业和海岛旅游的人们呢，一定要注意安全，注意防范，关注一下最新的天气情况。提前做好防疫措施，一定要注意安全。点回来的话，直接缝上去就好了。把空调吹出来。你感觉非常。差点就变成落汤鸡了。好。
今天这个雨都是一阵一阵，下了一阵又出太阳，然后又下雨又出太阳，现在又下雨，好无奈。